处长，这行吗？所以我呀，征求你的意见。我没干过地下工作。这我知道，是陈副部长推荐的你。你懂法语，学的是电讯专业，也懂密码知识，这和孟朝阳的资料完全一致。不过你放心。 孟朝阳从未在军统本部露过面，没有人认识他。即使是这样，组织上还是尊重你的个人意见。这里有他以及上线白务的全部资料，你要仔细看。如果你接受了这个任务，以后你就是孟朝阳。 去了以后，你要好好的工作，像在延安一样。抗战结束以后，国民党肯定把矛头对准我们，所以你一定要取得他们的信任，这样才能够接触到更多的机密，才能为我们传递更多的情报。你要记住，你的代号叫启明星。 处长，这事儿能和恒晶晶说吗？高志华接受了顶替孟朝阳返回军统的危险任务。 为了顺利通过军统特工们细致入微的甄别，包括对发报手法的甄别，他做出了一个充满勇气的决定。志华，你有你的优势。 善良就是你的本钱，无论你走到哪儿，都要记住，仁者无敌。志华到底去哪儿了？他去做一项非常重要、非常有意义的工作。一个人。 对，没有人掩护他。不会。白雾席生前给你带过一部电台吧？现在是不是落到了共党手里？没有落到共党手里。我回来之前，把它给毁了。不过，那不是白雾留给我的。 是我收到本部寄来的邮包，一样一样组装起来的。哦，那是我记错了，回家就好了。还不知道长官怎么称呼？我叫赵楠，是行动处行动科长。赵科长，啊，我应该向你敬礼。哎，不必客气。你干外勤3年多，不但完成了任务，还能全身而退，你是英雄，我应该向你敬礼。过奖了。 白无一直叮嘱我要全心全意为党国效力，为长官分忧。共党，你就是共党。这位是公立小姐。我们认识吗？我虽然不认识你的人，但我认识你的手法。你的手法。 和火花有些类似，但还是不一样。瞒得过别人，瞒不过我。佩服。
我离开延安的时候，和共党发生过搏斗，他们缴我枪的时候，拧断了我的手指。哎呀，可惜了，断的是最有用的手指。以后孟雄发报开枪，可就没那么容易了。白雾告诉我，团队就是家庭。今天我来到这儿，就等于回家了。家里有那么多兄弟，恐怕以后有些事，也不用我出手了吧。赵阳，来认识一下，本人哦，刘明远。哦，处长。宫里小姐也是本处同仁。别往心里去，她就这样，刘个阳的女人，什么事儿都不放在心里。赵阳，局座安排你先到电信处起身。跟我到办公室一叙。是。写着玩的，飘逸俊朗，灵台通彻。您在写这幅《兰亭序》的时候，一定和王羲之心神相通吧？怎么，老弟也喜欢书法？个人爱好，略懂一二。哦，对了，差点忘了答应给您的东西。陕西那个地方啊，到处是古墓，一锄头下去，说不定就能挖出个秦砖汉瓦来。喂，上海大妈，我是本部行动科赵科长，你帮我查一个人。哦，赵科长你好，你要查什么人？你们这儿有没有一个叫段月楼的人？民国1924年曾在法国里昂大学留学，学无线电的。哦，请您稍等。哎呀，颜真卿的真迹啊，老弟啊，怎么没让共党缴了去啊？共党没在意这些。掩体真迹对他们来说，就是一堆废纸。赵科长，怎么样？这个人没有殉国或者失踪吗？啊，没有。好，我现在需要这个人马上到重庆本部来一趟。赵科长，这恐怕不行。为什么？民国30年，他跟陈公树一起叛变，现在人跑到日本去了。现在日本人投降了，一小撮共党算得了什么？以后有的是时间练习书法了。是啊。哎，老弟啊，将来你有何打算？听从党的安排。哦，您看我在延安听惯了共产党的调调，说错了，应该是听从党国安排。共产党只是党，我们是党国。这句话呀，要是让行动处听到了，要惹麻烦的。我待了5年，一时改不了口。情有可原，情有可原。哎呀，老弟呀，那我就多爱了啊！这东西放在我那儿也是明珠暗头，只有像您这样的大家收藏，才是恰得其所。报告。出大事了，我们打入军统云南站的同志发来紧急情报，高志华同志面临巨大危险。出什么事了？哦，孟朝阳留法时有一个同学叫关群，毕业后去了国民党35军，现在就在昆明。军统云南站把他派往重庆，现在就快到了。立刻启动我们在重庆的地下关系，通知高志华马上转移。对不起，对不起啊，对不起，对不起。
敌人已经找到当年你的留法同学关群，将鱼精盗掠，组织上不及反应，望速撤离。喂，知道了。天龙啊，啊，准备下车，跟我出去一趟。孟参谋，出什么事了吗？宪兵队来电话，说龚少校在外面喝醉了。哦。长官，人呢？在里面。哟，孟参谋，这怎么办啊？龚少校，龚少校，醒醒！干嘛？我们来接你回家。回家？为什么家？来，回你家。你喝多了，我们送你回家。来，请。哎，小心点。天龙，快看着他。哎，啊，多少钱？哦，长官，这可真不怪我，这女长官非得这么喝，我拦都拦不住啊。知道了。他人呢？啊，去方便去了。哎呀！哎呀！哎，怎么回事？你们慢点呀、啊！快让开！孟参谋，怎么，启明星同志还没有撤走啊？我一直在暗中保护他，发现他被一个骑摩托车的女人给撞得好惨，送到医院去了，满脑壳都是纱布。立即向延安报告。报告，进来。头上全是纱布。我明白了，看来陈副部长确实没有看错人。这个高志华拳头虽然不够硬，但是脑子绝对够用。这一定是他当机立断使出的苦肉计。可是纱布终究有撕开的那天，用不了那么长时间。啊，有关群的资料和照片吗？有。您的意思是？我要启用海东青了。处长，我们部里真的有海东青吗？听说他在开封刺杀了日军少将吉川平左，后来又在华北击毙了日军中将坂田太次郎。知道他真实身份的人不超过三个。这个海东青啊，一号首长说有三不用：恶长不用，大长不用，平时不用。那什么时候用呢？陷入绝境使用。静静，我们分手吧。你是延安最好的医生，我配不上你。我在危险的时候连枪的保险都忘了开，我还能干什么？我就是个废物。跟我在一起会拖累你的。你既勇敢又善良，怎么会拖累我呢？勇敢，善良。对，你能为陈副部长挡子弹，就说明你信仰坚定，勇于献身，
你能救这只小鸟，就说明你心地仁慈，富有爱心。这样的男人上哪儿找去？只能救鸟，救不了人，要我何用啊？孟参谋，孟参谋，谁？是我，赵楠。哎呀，本来不应该打搅你养伤的，可是你的一个老同学出差路过重庆，听说你受伤了，非得来看你。跟他讲法语。梦，梦，你莫话讲点莫话。敌人已经找到当年你的留法同学关群。说的话，在关群。记得书面的吗？是，这边还是该结束。On va boire jusqu'à tomber ivre quand ma blessure est guérie. 他脸上蒙着纱布，不好辨认。不过他那口法语倒是蛮地道的。那你的意思是？赵兄，不瞒你说，我和孟朝阳从法国分开以后也有十年了，不好确认啊。由我们军统负责请假。也好，在重庆多待几天，我也可以到处逛逛。恐怕关兄还真的是悠闲不了啊。重庆这个地方水陆码头鱼龙混杂，为了保证你的安全，凡是热闹的地方你都去不了了。小姐，有什么事吗？我想买点料子。这么晚了，买什么料子啊？我要一点英国的派拉蒙。好，请。没想到这么快就到了，来坐。你这一路不好走吧？还好，我是以自由记者的名义搭乘美国特使的专机直飞上海，再从上海直飞的重庆。怎么样？齐明星同志现在是什么状况？老徐同志，由他负责齐明星同志的安全，还是让他来介绍吧。齐明星同志住在慈济医院，绷带还没有拆开，那个关群没有走，住在军统局招待所，这两天啊经常到江边去钓鱼。不过他身边有军统行动科长赵楠亲自保护，怕是不易下手。我们有一支带望远镜的狙击枪，这个距离没任何问题。不行，一定要让关群看上去像正常死亡，否则画虎不成反类犬。在赵楠的鼻子底下，楠他可是行家。关兄，关兄，上钩了，上钩了！哇，
这鱼不小啊。关兄，你要不要帮忙啊？不用了。赵兄，钓大鱼是有技巧的，不能太使劲儿，要不然鱼线就会断。得先溜一溜，哎，让鱼消消自己的野性。哎，这条鱼真的好大。关兄，说什么？再说一遍。冠军死了。他怎么死的？钓鱼失足，没想到让水草缠住了。现场有人目击吗？我和两个兄弟就在现场，亲眼目睹，没有任何异常，尸体解剖了，也没有外伤痕迹。知道了。喂，朝阳，你们好，刚才有麻烦？啊 ，Excusez-moi, je viens d'être blessé à la tête. Je ne vous reconnais pas. Désolé. Ce n'est pas ta faute. Après tout, on ne s'est pas vu depuis des années. Je suis Jiang Kaiyang. Te souviens-toi?On était camarades d'école à Lyon. On jouait souvent au tennis ensemble. Ah. Oui. Ta mémoire si mauvaise. Je sais que tu es là il y a que... deux jours quand Guan Qun me l'a dit au téléphone. Je me suis installé en France. Oui, j'habite dans le 19e. Quand tu as du temps... allez chez moi. D'accord. Je vais te rendre visite à l'occasion.Bien, très bien, très bien. Mon vieux, tu manges souvent encore de la soupe aux poissons françaises? Oui, ça va. Quand on était à Lyon, on mangeait souvent de la soupe aux poissons. Bien, on n'en parle pas trop. On s'appelle. Bien. N'oublie pas de me donner ton adresse. Bon, tu notes.Dans le 19e à Paris, 36 rue d'Aubervilliers. Bien, on en parle à la prochaine. Au revoir. Chou总, 孟朝阳果然上当了。
马上求见戴老板。是。为什么？quand on était à Lyon, on mangeait souvent de la soupe au poisson. Bien, on n'en parle pas trop. 局长，这个江凯阳是不存在的，是我为了试探孟朝阳故意编造出来的。打电话的是我们局本部的一个越南华侨，从来就没有去过法国。局长，这个孟朝阳肯定是假的，所以上当了。好啊，那咱们就见见这个孟朝阳。你好，是电话局吗？啊，我是慈济医院。20分钟前，我们医院有一个病人接到了一个法国长途，可是没想到来电话的人用的是对方付费的方式。我们院长说哪有这样的道理啊，能不能麻烦你帮我查一下？请稍等，我给你查一下。小姐，你是不是搞错了？今天没有国外长途打到你们医院。没有时间跟你叙旧了，你暴露了。是因为那个电话吧？我知道，李阳没有法国鱼塘，马赛才有。我当时懵了。孟参谋，快，你坐窗户车，我掩护。孟参谋，啊，赵科长，孟参谋真会忙里偷闲啊！刚听小桃说你在这儿呢。啊。有点事情要请孟参谋回局里一趟。啊，我也正好有事向局做汇报。你有什么事？这事儿只能当面和局座谈，不能请你喝咖啡了，你自己去吧。指路。点新鲜感，赵楠，进来。Bonjour。放开我！我要检举的就是这个人，他冒充我同学给我打电话，我同学里面根本就没有叫江凯阳的。放开他！局座，我原以为他在法国，我想拖延时间把他引出来。没想到他已经打入了我们军统本。局座，还有什么指示？没有了，你去吧。是。
局座，您觉得这个孟朝阳真的可信吗？你不能轻易的怀疑一个人，但也不能轻易的相信一个人。龚长官，叫我龚丽就行了。你们聊完了？聊完了。谈得怎么样？这男人升官呢，对女人来说可未必是什么好事儿。那你还和孟参谋来往？他天天缠着我呀，而且又是国军英雄，还有你这么热心的同僚帮忙，我都没有地方躲。要不你给我出个主意。我能帮你出什么主意啊？知道什么是三民主义吗？就是人酸是我们三个人，主意还得自己出。也活该。孟参谋，你们局里来人了，他说找你有事儿。谁啊？好像是那个姓赵的科长。知道了。赵科长，工作这么忙还来看望我，真是让我不落忍呢。孟科长不必多礼，这次过来是有事情找你帮忙。请坐。你在延安潜伏的时候，是不是有个同事代号叫黄河？是。那就对了，据白雾当初报告，他为你引荐过。是跟他见过一面，但是他不是我们潜伏小组的人。怎么，有事吗？黄河死了。死了？是啊，前些天被共党发现，壮烈殉国。哎呀，我们也是刚刚得到的消息，所以我们想把他的灵位摆到英烈祠里。现在需要他的相片，可是他的相片跟别人的弄混了，只有你见过他，就请孟科长帮忙辨认一下吧。孟参谋。哎，有客人啊。哼，我说孟参谋怎么迟迟不愿意出院呢？原来，哎，点几个菜吧，留下来一块吃饭。还是先忙正事吧。哎呀，你不知道这个沙坪坝大酒店，他那个腊鱼汤每天就这么几份，要提前下单备料的，不然就没有了。哎呀，快看菜单。这运的伙食啊，差强人意，只能自己点些外卖了。赵科长，要不？一起用餐。不了，你们点。啊，我给你推荐几个菜吧。好。这个猪手南瓜煲，清蒸左口鱼，还有二龙戏珠和上汤娃娃菜都不错。你看着点吧。嗯。赵科长，真的不一起用餐了？不了，我一会儿还有事儿要回军部。你看看这个对不对？哎，今天没见到那个女参谋，这个人真有意思。这封信里藏着密码。是啊。就这样吧。那你们先忙。今天晚上我要给他烧点纸。英年早逝，可惜啊。你确定是他？虽然只见过一面，但是我还是相信我的记忆。那就辛苦孟科长了。
好好养伤。不送了。太危险了，戴笠就要任命我做翼典科科长了，可是行动处那帮鹰犬还是不肯放过我。哎，你是怎么知道他们要来试探我的？我刚刚在门口听到赵楠跟你提黄河，我就觉得其中有阴谋，啊，算是急中生智吧。哎，那你怎么会认识这个代号叫黄河的特务呢？也是碰巧，在延安的时候他拘捕受过伤，我给他包扎过伤口。哦，太好了，你就是我的福星。捕捉到信号了。是他吗？肯定是他。进行精确定位。完成定位没有？就在附近，还需要一分钟就可以抓到他了。就差这一点，他关机了。叶叔来了。已找到突破口，不日即可告捷。你是共产党。该死，在哪儿？快说。是张宗明将军出高价购买陈副部长的人头，因为共党的情报机关杀了他的亲生儿子。他儿子暗中勾结汪伪政府，人人得而诛之。你怎么知道？快点，别让他跑了。快因为他儿子是我杀的。总算除掉这个隐患了。怎么，行动中有什么不妥吗？恰恰相反，事态顺利了。切两斤牛肉。啊，长官好。老板不在，上次欠他一斤肉的钱，这回一起算。老板他爹死了，我是他乡下的一个伙计，过来给他打打工。好。
起立，敬礼。王小山的密电溢出来没有？报告局座，还没有。谁负责这件事？我。为什么还没溢出来？密电内容太短，只有16个电话，很难归纳分析。党国花重金养着你们，难道是让你们享乐的吗？我听说有人把技术室的冰箱都搬到自己家里去了。如果我们把享乐喝酒的时间都放在破译密码上，这密电码能译不出来吗？局座，冰箱的事情我是请示过有关上司的。请示上司？你请示谁了？难道团体的财产是他家的不成？赶紧叫人把他送回去。是。处座，如果你觉得我工地连个冰箱都不配用的话，你尽管拿走。难道我能把技术科的胶卷当下酒菜吗？刘处长。哟，你平常就是这么管教你的属下的吗？属下无能，请局座责罚。难道龚少校还不如一个冰箱吗？局座。你凭什么知道我是怎么想的？因为世界上所有事物，人是第一重要的。哼，这话说的倒是有些见识。这句话不是我说的。谁说的？毛泽东。我在延安上党课的时候听来的。龚小姐，酒可以喝，但工作还要照做。处长啊，我有情况汇报。哎呦，是该喝一杯了。晚上叫上工地到我家尝尝我的厨艺。处长还喜欢下厨？君子远庖厨是吧？干了我们这一行，只要一踏进这个门，想不当小人都难。处长说笑了，那处长请看，这块肉有什么蹊跷？哎呦，可惜了这块好肉啊，刀工太差。这切肉必须按照肉的肌理去切，可他切的肉呢，横切乱剁，真是暴殄天物啊。疑点正在这里。陵园附近有一家肉铺，最近来了一个陌生面孔的新伙计，他说他是老屠户，可是我看这切的肉手法很生疏。还有呢？我几次探测到王小山的电台方向也在肉铺附近。老弟呀，你真是个人才。不过共产党的事情你要过问的太多就不是好事了。处长说过，这是立功露脸的好机会。赵阳啊，看来你真是在一线待久了，官场三位你都忘了。自己露脸固然重要，但最重要的是该让我们的对方丢脸。行动处不是很跋扈吗？我都要看看他们这次还能怎么蹦啊。我会告诉潘九阳，让他对肉铺周围加强防范，也算是对他仁至义尽了。忙什么呢？看护士，你先走吧，我找人替你就是了。你拿什么书买的陶护士？2条美国巧克力。哼。
那我先走了。嗯。这么说，王小山极有可能藏身肉铺。可惜刘明远一心想看行动处的笑话，所以态度消极。我去肉铺探一下虚实。肉铺已经被戒严了，我必须去。站住！等等，哟，这不是赵科长吗？不认识了。这不是孟科长的女朋友吗？不好意思，这里戒严了。戒严？哦，我就想去那儿买块腊肉。哎呀，这上面有规定啊，得搜身。啊，搜，应该的。赵科长，您尽快搜就是了。搞什么？电影就要开始了，就是找不到你人。还不是你说想吃腊肉。重庆那么多肉铺，为什么非要到赵科长这里来捣乱？走了走了，走了，赵科长。打扰了。你跟着。嗯。其实可以通知代表团，让他们在肉铺附近加以防范。敌人监视得太严了，暂时无法和代表团取得联系。可以通知延安，让延安中转。还没有到规定的时间。志华，我知道这次有多凶险，可是为了代表团的安全，我必须去。我倒是还有个办法，可以借力打力。什么意思？你有多大把握？90%以上吧。好，我给你一个小时。一个小时太多了，不过我得先把你绑起来，免得我为你分心。行。给我接军委会机要室，毛庆祥主任。毛主任你好，是我冒昧，我是军统局一点科的孟朝阳。哦，孟贤弟啊，怎么样，最近在军统还顺心吧？多谢毛主任提携，还算顺利。今天给您打电话，主要是关于刺客王小山最新密电的事。哦，我们也在组织破译，还没有进展。我破译出来了。哦，内容是我在归德巷口肉铺。你向你们处长报告了吗？您是第一个接到我电话的人。我能问一下为什么吗？您知道我是从延安回来的，虽然戴老板对我爱惜有加，可局里总是有些人喜欢大型排挤能人之事。不要讲了，军统那点事情我都清楚，我会为你保密。谢谢。哦，不好意思，走错门了。是谁把你捆成这个样子？
需要我叫警察吗？不用，可别多管闲事。我老公啊，他就喜欢这样。你老公他人呢？闲战不过瘾，出去买酒去了。哟，长官好。你好，伙计，你们老板在不在？哦，是那25斤五花肉吧？是，这都准备好了。啊，这给你钱。好，您慢走啊。哎，好。停。宪兵司令部稽查处的。这是军委会机要室毛庆祥将军的亲笔手令，请走。长官，您这是？给我搜。是。赵科长，我跟你说，我刚才看见。哎呀，到底是法国回来的，喜欢这个调调。报告长官，里面有尸体。让他们把枪放下。把枪放下。送我出城。站住！证件。刚得到情报，国民党军委会侍从室来了紧急电话，说是查到有刺客伪装成肉铺伙计，让我们万万在意，这肉可能有问题。走吧。全重庆有不下10000人在找你。知道你是谁了，你是海东青，能杀我的人也只有你了。只是没有想到海东青是个女的，我太大意了。
都解决了，我知道了，多亏了你。那有什么奖励啊？闭眼。好，我们分头撤吧。现在组织上急需了解的是敌人谈判背后在做什么手脚，只有这样才能打乱他们假和谈真备战的如意算盘。我想想办法吧。我们这个部门只负责对敌方电报的破译，国民党方面的高级机密很难接触到。天龙，昨天的监听报告给处长送过去了吗？哦，还没有呢。给我吧，处长刚回来，我帮你送。还是我去吧。坐坐坐，你忙你的吧。孟科长，啊，徐秘书，处长不在啊。啊，这个时间该去食堂了吧？啊，我有份空档密电，急着给处长的。哦，很急吗？确实，是有关谈判的，我一会儿要去检查监听设备，怕耽误时间了。哦，那好，我帮你开门，你放在桌上吧。徐秘书，我不能擅自进入处长办公室啊，麻烦你了。好。嗯。是国防部的会议记录，他们还是坚持12个师的最高限度，驻地问题可以商量，
省级行政人员可以邀请中共人士参加，但不能要求政权。还有什么？国防部希望借这次谈判之机加紧完成部队的调动和部署，占据各地交通要道和战略要点。看来他们还是要打，具体内容我都写在这儿了。老周来了。三天之内电信处的功力破译了我们57份密电，效率太高了。这些密电有来自东北的，有华北的，甚至还有延安的。那你有什么办法吗？我他是第一次在敌人内部工作，缺少经验。周部长曾经说过，像他这种没有受过专业训练的，为了骗取敌人的信任，就得给敌人老老实实的干活。我是不方便当面阻止功力破译密电，只能在收发密电上做些手脚，尽量减少送到他手里的密电数量。我想组织上能不能启用新的密码本。功力的情况组织上很重视，从延安发出的电报大部分是假的，是用来迷惑敌人的，但从其他部队发出的情报就很难说了。我会及时向组织汇报的。哦，对了，这次还有个意外收获，让我知道军统也不是铁板一块。行动科科长赵楠就有走私军火的嫌疑。这倒是个有价值的情报，你想办法查清楚，将来在敌人内部制造矛盾的时候也许能用得上。嗯。哦，还有一个重要情况，还是让小康告诉你吧，你们两个人沟通起来比较容易。我还有事先走了。又让你来说，不是什么好消息吧？那是我从处长办公室偷来的情报，应该不会有问题吧？现在谈判正在进行，形势随时可能发生变化，任何情报都不完全可靠。你不用安慰我，情报出自我手，我会对他负责的。你也要对我们负责。你为组织立了大功，而我的工作却一塌糊涂，你就不怕我拖你后腿啊？不怕，你就是我的后腿。哎，提供情报的那位同志叫什么名字？在哪里工作？他叫黎晨，代号暴雨，掩护身份是国防部作战厅的参谋。暴雨在国防部？按理说他提供的情报应该可靠啊，这我就想不明白了。我会继续关注有关情况的。嗯。咳嗽了就别抽那么多烟了。写什么呢？处长明天要去国防部开个会，让我写一篇我们电信处的工作报告。舞文弄墨，走遍天下。我没别的本事，就是几个字。你在延安的时候也给共产党写材料吗？有时候也写。听说共产党信仰共产主义，不分彼此，什么都是共有的。那你了解什么是共产主义吗？恩格斯说过，共产主义的主体是无产阶级，共产主义是透过消除私有产权，从而消除社会的隔阂与阶级，以把全人类从压迫和贫困中解放出来的思想。差不多就这个意思，我也不太懂。
不懂，如数家珍啊，我觉得你挺懂的。在延安待久了，耳濡目染，你要是去了也和我一样。我和你不一样，你这个人喜欢沉默，把自己藏起来，而我喜欢香烟、红酒和漂亮的衣服，偶尔也喜欢出出风头，在别人面前表现表现自己。喂，啊，是处长。今天讲得非常好，就应该这样。全靠您上任了，请留步，局长有请。好，我过去一下。我在下面等您。好。蔡厅长在吗？你脑子拎不清啊，堂堂厅长都窝在这儿吗？哎，黎晨同志在私生活上如此的不注意修养，是不是为了迷惑敌人？不知道，也许吧。黎晨是2014年进入的国民党，这些年来他好像没有提供什么有价值的情报。他1939年在延安当国民党军事观察员，是被我们策反过来的。志华同志，还有其他情况吗？阎锡山马上要接到作战指令，要赶紧通知延安，让晋、冀、鲁豫的部队做好准备，就要开打了。可毛主席还在重庆，这一打会不会？不会。毛主席已经下了指示，部队只要打得越好，他就越安全，谈判的条件也会更好。坐吧，一人一本。这部密码其实没有太大的变化，密码本身也没有什么难度，只是做了换位的调整。大家可以看看这一页，这些密码，你们看到，这些密码只是做了位置的调整。这个密码，是的，这是国防部的指令，让我们按指定的密码编译。老周，志华同志，什么事情这么急？这是国民党发的密码本，少了这个会不会引起他们的怀疑？这是我手抄的。太好了，你的功劳不小啊。黎晨发雷密报了吗？刚收到。破译了没有？还没有。啊，晶晶，你先去破译，我在这里等你。你觉得有什么地方不妥吗？我有一种不好的预感。破译出来了，我看看。啊，别说内容，我来猜一下。阎锡山部奉命向西北方转移，上党地区不得有任何军事行动，对吗？
正是这个内容。志华，你怎么知道？我在国防部看到一份内容相同的密报，因为没有用军统统一的密码编译，我就有所怀疑地询问了一下。破译员说，国防部授意，让他们用指定的密码编译。指定的密码，就是咱们的密码。那这么说，也就是国民党有意让我们知道其中的内容。只能解释为，是黎晨有意泄露给咱们知道的。这么说，黎晨很有可能叛变了。给我接行动处潘副处长办公室。我是潘九阳。啊，潘副处长，我是孟朝阳。我查到一个可疑电台。那好，请你过来，我们一起行动。抓住他了。精确定位。可以行动了，小南。来啊，是我红丹。孟科长，这次要是抓住共党电台，你可是首功一件啊。哪里，也是为党国尽忠吧。他们又开始发报了。有话好好说，你这是何苦呢？想立功，也别拿国防部的人开刀啊。还没到开刀的时候。我要打电话。我问你，这份密电是怎么回事？不要浪费时间了。已经破译过来了，我给你念一遍。速报延安，第七军团已经向西开进，给谁汇报？毛泽东还是周恩来？我要打电话。李参谋，我劝你一句，铁证如山，少抖威风，赶紧告诉我，你的上线是谁？不打电话也可以，我要见你们处长。处长没时间见你。赵科长，我身负重要的秘密任务，如果有什么差错，你担当得起吗？我担当得起。你们军统只会抓人，能不能关心点大事儿？彭玉斌他早就带着23军还有83军往长治增援去了，我写向西挺进是为了骗共产党。23和83军去长治了吗？好像去了吧。喂，给我接一下国防部。哪位是潘九阳副处长？我是，你是谁？在下作战厅2厅上校参谋苏长明，请问黎晨参谋是不是你抓的？是啊，怎么了？我们军统抓人跟你们国防部有关系吗？当然没有，但请你看看这个。黎晨参谋奉2厅厅长之命，有意向共党传递假情报，
以迷惑共党的判断力和决策力。这有蔡厅长的亲笔命令，潘副处长可以放人了吧？不好意思啊，看来这事儿是误会啊。不过黎晨被我们抓过也不坏，被军统抓过的人，共产党会更相信的。我们马上放人，你们出去等吧。行。抓错了。是。黎晨在延安曾被共党软禁过，无奈之下只得答应投共。可他一回重庆就把有关情况向国防部汇报了，二厅蔡厅长让他将计就计，专给共党提供假情报。哼，你上午向我汇报的时候我还真有点犹豫。想想看，重庆谈判期间行动处抓获了共党奸细，如果让委员长知道了，那是多大的风头啊。幸好抓错了。潘九阳的脸给绿了。哎，他没为难你吧？没有。你是我的人，谅他也不干。啊。哎，孟先生来了。哎，还是老规矩，两颗冰激凌。不，今天给我来四颗吧。好的。哎，科长，科长，天龙，怎么了？给女朋友买冰淇淋？咱又不是接收大员，哪来那么多闲钱？出座有事找您，让您赶紧回去。我还是听龚少校说您到这儿来的。我马上就来。那我先回去了。哎，伙计，先生，换个口味。不，我还有事儿，你帮我分一份出来，送到太平茶庄。哎，好的。上次开会你送公立上医院没有参加。朝阳啊，现在各民主党派都闹着要结束特务统治，军统前途未卜啊。听说戴局长也在谋划着转任海军司令，关键时刻只怕要做出点样子来，让上峰充分了解我们的价值。属下一定努力替处座分忧。嗯，所以公立那边你要多费心，只要他能努力的工作，做出点成绩来，我们电讯处就会成为人人都抢的香饽饽。是。长官，买份报纸吧。今天的报纸买一份吧。嗯，好了。哎，谢谢，谢谢，谢谢。今晚八点，茶庄见。出什么事了？
我念，你听。高志华，男，35岁，重庆人，共产党员。在执行特殊任务期间，高志华同志滋生了麻痹大意思想和骄傲自满情绪，擅自将地下联络地点暴露给无关人员，其行为有可能对组织及同志造成巨大影响和伤害。为教育个人，经组织研究，决定给予高志华同志党内严重警告处分一次。我暴露了联络站的地点？冰淇淋。就因为我给你送冰淇淋？对。你表明一下态度。我给一个毫不相干的人送了7次冰淇淋，做了14次的稀饭，难道我就不能给自己心爱的人送1次冰淇淋吗？那组织跟冰淇淋哪个重要？革命和爱情同等重要。好，如果你继续这种态度的话，我想组织上可能会考虑对你的工作安排。那我问你，冰淇淋你吃了吗？我们革命为了一个冰淇淋呢。革命和冰淇淋又不矛盾，难道我们共产主义者只能像苦行僧一样吗？你接受冰淇淋，我就接受处分。你小心点儿。放心吧。哎，你看，受伤了。你差点摔着。我没事。下不为例。好吧，我回去好好反省。诸位，你们都看看这份文件。这是蒋委员长发布的剿共密令，你们可务必在今天编译成密码，发放到各个站。明白。原件送回国防部归档，你们抄一份备份。为了保密，不许带走一张纸离开这个会议室，就在这里边。高志华深知这份剿共密令的重要性，他的下发势必会引起大规模局部战役和针对地下组织的攻击行动，必须把这个情报及时向组织汇报，而且要全文。但是一张纸都没有，该怎样把全文带出去呢？对共党之策略，若不速予剿除，不仅8年抗战前功尽失，且遗害无穷。哎，龚少校，龚少校，你去哪儿？回宿舍。可你还没编完呢。让刘明远他自己编去吧。就当是支持一下我的工作，你编完了就先走。
好了，我们从头开始。对共党之策略，若不速予剿除，不仅……真破笔，这笔还破啊？这五美金一杆的原子笔，要不是有这笔，我现在还得一张一张的誊写呢。怎么了嘛？一惊一乍的。公杰，谁欺负你了？用我的吧。好，我们从头开始。对共党之策略，若不速予剿除，不仅八年抗战前功尽失，并且贻害无穷，使中华民族……刘明远禁止他们携带密令离开，门口安排了哨兵，该如何将复写的电文带出去呢？高志华心中纠结着这个难题。独立所属，努力剿共。坏了吧？没油了。我给你换个笔芯吧。谢谢啊。哎，怎么样了？啊，处长，都编译的差不多了，原本可以归档了。哎，密码编译完了吗？我还差一点点。我还差两段。关少校，关少校。啊，算了算了，让他去吧。译完了。龚少校，请接受检查。让开。嗯，这，哎，那，哎，诸位，为了避嫌，大家都要接受一下检查。你带他去检查。徐秘书，你带孟科长和段上尉去检查检查。是，请。哎呀，哎呀，徐秘书，你以后再检查，干脆整个浴室是吧？检查完了呢，还能洗个澡啊！再找个姑娘是吗？一个不够，得找俩，还有科长呢。孟科长可是正人君子，不玩这一套。处长，处长，全身都检查过了，没有问题。嗯，这是谁的？啊，这是孟科长和段上尉的。打火机是谁的？我的。你还挺洋气，用起美国货了啊！朋友送的。嗯。原子笔呢？啊，我的。都没油了。下次要记着常换啊。免得游泳的时候找不着笔用。啊，我回去就换。啊，诸位辛苦了，回去吧。是。有事吗？啊，过来看看，我的笔忘在办公室了，能借支笔给我吗？进来吧。嗯。啊，孟少校。嗯。能把今天我给你换了笔芯的笔借给我吗？
戒指？啊，这不是一样用吗？我以前有一支笔，跟这一模一样的笔，结果被我弄丢了。别人送的？是。女人？算是吧。谢谢。听说孟老弟要请我喝茶。哼，没带那么多钱，请不了你那么多兄弟。没事，我请。坐。哎呀，有意思啊。孟老弟真是有雅兴啊，喜欢看这出。哼，偶尔放松一下。小心点，他是军统行动科科长。你怎么知道的？我们打过交道。那你先撤吧。放心吧，我乔装过了，他不见得认得出来。嗯，点心不错，来一个。我不爱吃甜食。还是孟老弟会保养啊。孟科长最近在忙什么？忙工作。重庆最近比较乱，孟科长出门一定得小心点。谢谢提醒。他现在变聪明了，故意当街拔枪，既警告了特务，也提醒了我们。
他急了想见我们，肯定有重要情报。哎呀，最近共产党也绝经了，为了搞到情报，喜欢在我们身上偷偷地安装这个窃听器。孟科长，我有一个无理的请求，不知该不该讲。是不是要搜我？哎，这怎么能叫搜呢？这是为了你的安全。客气了。哎呀，辛苦了，孟科长。哼，搜得那么彻底，还是赵科长辛苦啊。还得麻烦孟科长，把嘴张开。好了。赵科长，你不会以为我嘴里能装窃听器吧？啊，不是不是，我父亲呢，以前是个老中医，年轻的时候我跟他学过一点点的皮毛。刚给孟科长看了一下舌苔，舌尖色赤，表明心火上炎。孟科长是不是经常头疼失眠，有心事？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好了，不打扰孟科长看戏了。赵科长慢走。留步留步，小孙，把孟科长的账结了。哟，这让我说什么好呢？都是自己人。好了，那下回我请你。好，走。谁？表哥。太危险了，你们要是早来几分钟啊，我差点就见不到你们了。不会，我们还有一起过胜利的那一天呢。怎么，是不是有什么情况？重庆谈判后，蒋介石又颁布了剿共密令，这是密令的全文。蒋介石让所有部下对我们做好一切的作战准备，他还把大量的美国军火和医疗设备运往华北和东北，那两个地方可能有大仗要打。你口述给我不就行了，还带个全文出来，多危险啊。我琢磨了一下，觉得还是把全文交给组织比较好，这是蒋介石阻碍和平、发动内战的有力证据。来来来来，上车上车。干嘛去啊？哎呀，到了你就知道了。对，如果我们把这份密电发到各大媒体上。聪明。嘘，小声点。还有什么别的事吗？没了。为了你的安全，黎晨我们暂时不会动，但他也起不到什么破坏性作用。老周让我替他向你道歉，不该怀疑你的工作能力。都是自己同志，没什么好道歉的。好了，我要走了，一定要注意安全。哎。
重要文件，直接发银安。没想到啊，没想到高志华同志弄来这么重要的情报。是啊，明天就让他们发表在各大报纸的头版。好。